走八天的怨气。你干啥呀你？我揍他呢，你看不见呀？你怎么又找人家事？什么叫我找他事？你看他把我后脖梗咬的，宋小八你真行啊！咱俩认识这么多年，我之前咋没发现你这么狠呢？好家伙，你看这一口下去给我咬的，把我这后脖梗子撕了两口子，缝了三针，疼死我了都！我想耳朵都给我咬穿了都！我说你闺女喊了少咋这么凶呢？原来都是遗传的你。你这三四年你挺会装呀，你实际上你就是个毒妇，你从我后脖梗的都没毛了，丑死了都。你那几个孩子也是全都是泼妇，就生了五行体这么一个儿子，还是个汉子，还是你会生呀，你比我会生多了。狗八天，你个死东西，你快闭嘴吧。你我就没见过你这么贱的狗。你先是欺负我小女儿海拉少，被海拉少揍了以后呢，又欺负我四女儿咪西咪西，你真当我这个当妈的是摆设吗？可以了，别闹了。我凭什么不闹？我就要闹！哟，怎么的？光天化日之下，你还要揍我？我就揍你，怎么的？你要是再逼逼，我就揍你！我警告你啊，你别乱来！我现在可是咱家的一级伤员，你动我一下试试啊！你再咬我一口，我就让我那些粉丝都网暴你！你怕是不知道哈，我百万网红的地位有多高？你偏偏说我贱，我贱怎么了？我就是一口我贱。我吸引来那么多粉丝，我成了百万网红，有本事你也见呀，你怕是想见都见不起来吧。狗霸天，我还真是给了你狗脸了，你个死脸不要的臭娘们，你看你见的吧你。我看你是一段时间没见海拉少，你想他了吧你。你给我等着啊，我这两天我就把海拉少接回家，我让他好好治治你。